哎、老板，有一台冰箱叫得很厉害，是发生什么事情？我来看 Jack， 我来看 Jack。好，你处理。就是这台叫得很夸张，它这是发生什么情况？哎、这样就好了吗？不到30秒搞定，基本上10台国际的有9台都会发生，以后就不会叫。所以这样不会叫好吗？这样不会叫才好啊！傻蛋，年轻人不懂，老板，我怀疑你在开车。不要乱改。老板，这台那么快就修好了，要怎么样才可以像你一样那么厉害？超前曲而后小声，观千剑而后小气。没有经过一番的磨练，再好的剑也破不开苍穹。记住这句话，老板，可不可以讲人话？做到死。想看冰箱，关注你的老板，带你省钱、捡好货。买冰箱找老板。